大家好，我是猫猫。可以给我点个赞吗？点赞又不要钱。当你翻到了和某人以前疯狂的聊天记录，但你们现在已经是陌生人了。分享一个词汇：玻璃心，形容非常脆弱不堪的心水，扛不了一点挫折，没怎么花就崩了。本打工人是狠狠的破防了。我有2颗心，一颗是玻璃心，另一颗也是玻璃心。以防你一辈子都没看过螃蟹是怎么上厕所的，首先用自己的钳子把屎夹断放在一边，然后放在嘴里嗦一下，时刻保持钳子干净。以后再也不吃螃蟹的前爪了，因为它用前爪夹屎。说了多少次了，哑巴不许当设计师。原来跳跳糖的包装还能这样玩！我以前买这个还一直以为是包装太劣质，或者放太久了导致分层了。妈耶，它甚至还不用水，太牛了吧！如果是小时候知道这个，我会欣喜若狂。可现在我长大了，只会欣喜若半狂。哇哦，不错呀！水浒描写了对编制的渴望，西游描写得到编制的艰辛，三国描写了编制内的斗争，红楼描写失去编制的凄惨。这就是4大编制。然后封神演义就是编制的重组，世界就是一个巨大的草台班子。现在各行业都很卷，卖个小吃也要上点才艺。我本是名门贵族的少爷，惨遭奸人所害，家族弃我，师门断我灵脉。重生之后，我在无名卖炒粉，不要讲价，祝我重回巅峰，我许你一世平安。听懂了吗？不要讲价。狮子追捕小长颈鹿的时候，长颈鹿妈妈立马过来驱赶，结果一不小心踢到小长颈鹿了。妈耶，这一脚下去，给狮子饭都做好了吧？果然，来自原生家庭的伤害才是最大的。狮子都看傻了。大姐，这是你亲生的吗？长颈鹿妈妈，谁敢伤我儿，下场就和我儿一样。欢迎大家收看脑血栓机器人牵着一只机器狗，最后上吊了的故事。家里不乱的可以买一个回去添乱。上网好啊，上网真好啊，上网甚至还可以看到机器人遛机器狗。光天化日，朗朗乾坤，发生一起小猫吃人事件，竟无一人阻止，请广大市民注意。最后请你看烟花瀑布，太美啦，希望你天天开心哦。我是猫猫，希望你开心，希望你平安，希望你健康，希望你幸福，希望你点赞。